喂，你小子！杀！你这小子是谁？西干齐纳区出生，名为阿尔敏·阿尔特。是吗？这名字听上去像个蠢蛋，你父母给取的吗？是祖父替我取的。阿尔特，你在这里是为什么？为了给人类的胜利出一份力。听上去很不错啊，那就由你充当诱饵去做巨人的口粮吧。第三令，向后转。你小子又是谁？是托罗斯特区出生，名为托马斯·瓦格纳。声音太小了。托罗斯特区出生。够看戏啊！给我去那边练好了再来。你以前在当训练兵的时候也来那一套的吧？内斯区出生，名为米纳。真怀念啊！不对，你是猪圈出身，连家畜都不如。是我连家畜都不如。那种恐吓训话有什么意义啊？这是通过洗礼，让他们否定一切过去的自己，从一张白纸开始，将他们培养成足以胜任士兵的蠢材。可是好像也有些孩子没已经接受过通过洗礼的人就没这个必要了。那几个人可能亲眼目睹了2年前的天堂，他们的马几乎和其他人不一样。さあ、行きましょう。你小子是谁？托罗斯特区出生，名为让·基尔斯泰恩。原来是加入宪兵团去内地生活啊！这样啊，你这小子想去内地啊？丢啊！什么记？谁叫你坐在地上的？在这地方就瘫软的废物，还妄想加入宪兵团？你又是谁？来这里干什么？路斯之壁南区基耶纳镇出生，名为马尔科波特。来这里是为了加入宪兵团，向国王献出我的身躯。是吗？还不赖，你就朝这个目标努力吧。不过，我想国王肯定不会用怎样这样的身体。下一个，你小子是谁？康尼斯普林格丹从生来的比奇堡来的。反拉康尼斯普林格，我应该一开始就教过你，这个敬礼的动作意味着向政府捐出心脏的决心。你小子心脏在右边的。啊！你这家伙在干什么？我说的就是你！你这家伙是谁啊？路斯之壁南区达乌哈村出生，名叫萨夏布劳斯。萨沙布劳斯，你右手拿的东西是什么？这是马铃薯。路过厨房的时候，正巧看到摆着这东西，没忍住救。你这家伙原来是偷的吗？为什么现在要拿真白出来吃？冷掉的话就得不偿失了，所以我判断应该趁现在吃掉。不，我只是搞不懂，为什么你要吃白薯？你的意思是讲，人为什么爱吃马铃薯吗？啊！切，分你一半吧。